好，来，各位好，我们这一次呢，iOS 12.0最大的一个改版就是它多了这个测距仪，好，它多了这个测距仪。那测距仪怎么用呢？像是我如果要量我这一个，把它打开之后，我要量这个手表的一个壳径，好，这个手表壳径多大？好，那他说移动 iPhone 来继续。就是要先晃一晃，哦，然后你扫描这个范围，然后你再拉近拉远去对一下，对一下出现这圆圈，这个圆圈的时候，中间这个中心点去对你要对的边缘的起始点，哦，然后按一下加号，哦，这个按钮加号点一下，它会出现黄点，然后拉过去，好，拉过去对到你要的范围的结束点，哦，然后再按一下加号，它就会对出范围，这样点一下，好，点一下加号就对出范围的点。那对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一个壳径到底是多长，哦，这壳径的直径多长，哦，是4公分，也就是40 mm，哦，这样就可以测量好这个壳径，哦，小东西，哦，然后再来，如果我们要量一个像这一个，哦，像这一个，我们来播这个看一下。好，这个要来量，一样，我们来量这个键盘。好，那这键盘的话，一样就是先晃一晃，好，先晃一晃，然后测下去。好，出现这圆圈之后，按加入点哦。那我们就是移动到它的一个直角的位置，然后再拉动，点一下点，好，点一下加号，再点一下，好，还要选这个点，然后再来这个再。要先在原点上面点一下，它才根据这延续下来。好，再点一下加号，然后再点一下加号，就两下。然后到这边直角地方，点一下加号，再点一下加号，再回到原点，再点一下加号。那这样就绕成一个圈，它就帮你量好了这个大小。好，它都帮你标示好，这很方便哦。量一个面积的范围。好，那这个就是量一个桌面上的。物件哦，那再来看这个是量测，这个是量身高的。哦，那量身高的话，就是说一样打开测距仪，打开，那就是先对一下，先对人，人把它当做商品哦，然后出现圆圈的时候，靠近他的头，哦，这边点，但不能够，好，就点一下，点一下，然后拉下来。虽然没有对到顶点，但是可以用下面距离来稍微拉一下。好，然后这就写，好，这样下面就是点一下，好，点完之后，它这已经写1.81，哦，1.81，下面1.79公尺，好，那这朋友他的身高是180多啊，所以这个量起来起码在误差上应该大概可能差1-2公分，但是大概多高就知道，他的身高就是180哦。所以这个也可以拿来量身高，很妙，可以拿来量身高。先对头顶哦，没办法对到顶啊，但是大概抓距，然后拉下来，再从下面再来延续，好像点一个点，要一个加，然后再拉到底，拉到底，再顶一下181，好，1.82公尺，就182公分，好，底下顶一下，那这样身高就可以被测量出来，太妙了，可以量身高哦。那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次。改版我觉得比较实用的测距仪的设定哦，那大家玩玩看吧。